35点的空间下方了，留25点的行止损的位置。看看能不能点过来哈、三角形收敛整理在这张图上也是很清楚的，是不是啊？这个图形很漂亮的一个图形，在这儿走。那中间黄金上方，点刺的高点是18啊，点刺的高点是18啊，这正在往上走。我暂时先把它先做一张多单进去啊。现在，当然有投资人说我现在多单确认了，等一等再回调再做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但是现在我先做一单黄金的多单进去。注意我在这里黄金的多单，因为它是。因为这个单没有底单啊，这是第一单进场的，属于破位单的第一单，所以我做的仓位呢稍小一些。我用1.01去做啊，因为稍小一些。各位同学也请大家去做的稍小一些。我觉得止损价了，我中间给上一个守到前低大约50点左右的位置吧，或者60点左右的位置做止损。止盈的位置我觉得可以。去这个地方，如果建立起底部来说的话，它的区间的高度大概有15、6块钱，然后初步把它摆在大约30左右的位置，之后再做调整，之后再做调整。这个单一般情况下，黄金的这个单呢，它这儿有多高啊？10块钱，然后从这儿上去10块钱，就是走26的这个位置。走到26这个位置啊。